冤死了。妈，你怎么能这么做？你为什么要这么自私？善宇，善宇，我求求你，这件事你千万不能告诉你爸爸，他一直想要和我离婚，我真的不能失去他呀，善宇。可你就能这样对我，这样对敏英吗？善宇，都是妈妈不好，妈妈跟你道歉。善宇，善宇，你该说对不起的人不是我。告诉你老婆，让我死得好看点。滚蛋啊！你信我的，你死不了，你也不许给我放弃。哦，我努力。敏英那边真不打算告诉他了？我不想再让他为我痛苦。哎，你俩当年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宿命偏移轨迹，一米设下谜底，解开要面对失去，可现实赠予期待背离，要我去落尽无解的局，错过的时间里去拥抱你，能否再把爱摒弃，破碎的是我爱着你的每个回忆，这次用尽全力，想做风，想做雨，想做光照亮你，没有你的未来让我恐惧，无法去面对的从不是生死的距离，实在不能和你相遇。美丽的新娘正款款的走来，让我们和新郎一起见证这神圣美好的幸福时刻。错过的时间里去拥抱你，能否再把爱摒弃，破碎是我爱着你的每个回忆，这次用尽全力，想做风，想做雨，想做光照亮你，郑哲先生，你愿意接受敏英小姐做你的妻子，爱她一生一世吗？我愿意。敏英小姐，你愿意接受郑哲先生做你的丈夫，和他白头到老吗？敏英小姐，
是真理。我喂愿意死了。你确定是单于吗？这是善宇留给你的，他跟我说让我等你过生日的时候再给你，但现在我觉得没这个必要了。走了。生日快乐！这一年，你过得还好吗？我现在在很远的地方，一切都好。对了，我快要结婚了。再见面了。但不管我在哪里，我都会永远的祝福你。好了，不说了，我要去准备我的婚礼了。最后一次跟你说，生日快乐。